跟着我这样做，就可以煎出大师级脆皮鸡腿排。先选择自己喜欢的香料，均匀撒上涂抹，再帮鸡腿排马杀鸡一下。不用下油，开小火，皮朝下干煎，往下压，让整片鸡皮贴紧锅底，这样才会整片鸡皮又香又脆。鸡肉开始慢慢膨胀，撒上一点盐巴，让肉质更有水分。鸡皮自带油脂，油很弹，要小心。转个面，确定鸡排有熟就可以起锅咯。这个方法煎出来皮超级脆，水分都锁住，肉质超级嫩。